观众朋友晚安，今天是礼拜四，8月14号晚间11点的财讯夜线。那么台北股市呢，最近因为受到全球利空因素的干扰，表现呢是比较震荡的走势。不过金管会主委曾明宗倒是表示了，台北股市基本面稳定，再加上整体上市公司前7个月的财报表现都还不错，因此整体可以正面看待。永续经营，赞。对金融业永续发展有信心，曾明宗心情大好。尽管台股量能表现似乎依然有些压抑，但整体看起来还是很不错。1月份到7月份的营收，上市上柜加起来是16兆6600亿。跟去年同期间是成长5.4%。提出数据强调台股基本面稳，虽然近期全球风险性事件频传，包括俄罗斯与欧美关系降到冰点，阿根廷债券违约，加萨走廊战乱，以及美国总统奥巴马授权空袭伊拉克等，挑动投资人情绪。我还是维持原来的看法，审慎乐观，等财报、半年报看到了之后了。再跟各位报告。现场贵宾云集，包括证交所董事长李树德、玉山金总经理黄南洲以及花旗银行董事长管国林等金融高层全都到场。提起标售国宝以及幸福人寿，曾明宗强调，金管会将祭出空前行政诱因，降低对国宝、幸福人寿赔付金额，包括将首度对参与竞标的投资人提出放宽国外投资限额等，借此吸引抢标。分身陈介伟台北报道。中国大陆水泥报价升温，带动了台泥在中国大陆的事业体台泥国际上半年的获利成功改写了历年同期新高水准，年成长幅度高达80%。下半年在中国大陆的政府持续扩大基础建设还有城镇化投资的带动之下，那么企业的业绩呢，全年会持续保持审慎乐观的态度了。大陆政府针对基础建设开发以及新型城镇化进度投入大量心力，带动庞大的水泥消耗量，加上平均售价提升超过10%，以及占水泥成本高达37%的煤炭报价走跌，挹注水泥龙头台泥大陆地区获利表现。各位要更注意的是，一个城镇化的需求跟稳生产的需求，基本公共建设的部分还是有非常非常大的一个部分。采购煤的价钱应该是在同类里面算最低的。台泥国际公布最新财报，上半年获利达到40.51亿元，年增79.6%，成长幅度惊人，挹注母公司台泥22.68亿元的获利进账。随着步入第四季旺季，台泥预估发货量可望持续提升，下半年业绩看好。在这样子台湾稳定、大陆还是持续成长的情形之下，水泥的情景应该是很好的。台泥站稳市场领先地位，老牌水泥厂嘉泥则积极进行转型计划，再度与云朗观光集团合作，总共斥资33亿元买下意大利米兰一栋商办大楼，将改造成为饭店，预计最快2016年开幕营运，抢攻国际旅游住宿潜在需求。分身的关于台北报道。钢铁龙头中钢受惠于1号高炉维修完工了，使得产能增加，带动了第二季的税后纯益一口气增加了42%。另外呢，也通过董事会的决议，加码认购了中钢驻京越南公司5%的股权，进一步深化了和日本新日铁驻京公司以及台塑之间的伙伴关系。1号高炉终于完成维修工作，重新点火营运，让钢铁龙头中钢呈现6座高炉全面启动盛况，产能提升加上煤矿价格走低，让中钢第二季毛利率表现不错，终于突破2位数，达到11.31%。台湾一直降幅下来嘛，售价高是全球的事情。产业景气复苏态势底定，中钢第二季税后纯益51.52亿元，较第一季大增42%，EPS 0.34元，表现稳，推升上半年营收冲高达到1845亿元，税后纯益86.78亿，年增1.18%，EPS 0.58元。我们跟客户商量外销的量呢，客户先提了，所以我们出货
高过我们的预期。营运持稳，中钢通过董事会决议，将出资2615万美元，约台币7.85亿，加码认购中钢驻京越南股权5%，持股将从原本51%增加到56%，进一步深化与日本新日铁驻京以及台塑的伙伴关系，扩大台日三雄在东协市场的领先地位。福士讯卢冠宇台北报道。因为看好亚太飞机的维修市场，现在航空双雄也都积极的介入抢商机。华航就宣布了，除了原有的维修部门，他们还要再花费13.5亿元来成立全新的飞机修护公司，预计2017年就可以启用。飞机停在维修棚里，机师仔细检查，确定飞机安全性无虞。根据修护产业报告期刊预估，今年全球航机修护支出高达577亿美元，折合台币超过1.6兆元。到2024年，整体市场规模上看869亿美元，其中亚太区修护市场年复合成长率渴望挑战5%，成长力道优于全球平均值。今年本来是我们在去年年尾就在认为今年会比去年好，商机无限，这也让航空双雄战火正式从空中延伸到地面。紧盯对手长荣航旗下长荣航太，以及主攻飞机精密零件制造的长荣航宇，华航砸下13.5亿元，将在明年1月成立全新飞机修护公司。提升的硬体、软体的这些设施设备，以及加上我们的服务呢，来迎接这个成长的趋势。才独资经营，华航规划全新棚厂一次可以停放2架大型飞机，主要服务波音777、A350等新时代民航机种，预计2017年完工启用，成为益助集团业绩成长的全新动能。福士讯卢冠宇台北报道。法人对于盘势的看法，现在 MSCI 公布了最新的季度调整，台北股市连续4季在新兴市场和新兴亚洲指数的权重遭到了调降，分别下调0.07%和0.06%。摩根大通证券表示，这一次的权重调整大约牵动了1.24亿美元的资金会流出台股，冲击可以说是蛮有限的。半导体全指股第二季的财报以及7月份的营收表现普遍都交出好成绩，但是呢，没有激励到股价表态，尤其是台积电、联发科，从除息以来填息之路依然遥遥无期。不过德意志证券却表示哦，近期半导体族群的股价疲弱，应该是在反映市场对于下半年库存调节的疑虑，因此他们仍然看好半导体族群的股价渴望筑底反弹。鸿海今天公布了第二季财报，营业利益率来到3.2%，大幅优于原先外资圈预估的2.5%。巴黎证券就调升了鸿海的投资平等到买进的位置，目标价128块钱。另外，德意志证券也认为鸿海股价有机会可以挑战前波新高111块钱。好，那到底瓶盖股的后市该怎么样来看呢？那接下来呢，我们要先进段广告，广告过后我们要带您关心的是今天台北股市在收盘之后公布的相关数字，还有明天的关盘重点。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简单的操作模式，最完善的售后服务，不容错过的售后课程，不断学习的 DVD 教学，投资家平台让您一次拥有。02-2503-3288，02-2503-3288。传承市中心永恒价值，超值蛋黄区，信义金门牌 ，Art Deco 鎏金艺术，360度城市环境。捷运信义线广慈预定站前，一层一户全新完工，信义计划圈假山林丰益，2346-5511。森田药妆高纯度玻尿酸面膜。森田药妆。华珍月饼即日起至8月17日75折优惠，赶快把握机会哦！请快拨打2975-3310，2975-3310。
紧急伤病的时候，还好有这些医护人员的照顾。他们牺牲与家人相聚的时间，只为了给我们最好的医疗服务。感谢每一位医疗人员，因为有您，全民健保才能更好。头痛，请用五分钟。喙齿痛，请用齿痛五分钟。五分钟，紧讲好。爸爸，欧派清理窗，专利复合式导块，水密性能超越国家标准3.5倍。有了欧派清理窗，家就是宁静的停泊港，在家里打鼓也是白用。美股三大指数上涨，不仅带动了日本、韩国股市跟进，那么台北股市呢，在 MSCI 季度调整遭到降平，今天呈现的是开高震荡格局。不过因为在9300点附近是有月线还有季线的压力，使得中场加权股价指数下跌了0.7点，来到9230点，成交值891亿元。我们就来看一看今天早上强势股还有弱势股。看到的数字呢，是三大法人今天在现货市场买卖超的数字了。今天外资小卖超了3.74亿元，投信买超6亿元，自营商卖超19亿元，三大法人加总起来是卖超了17亿元。那么外资买卖超前十名的个股，我们也来关心。数字三大法人呢转为这个空单加码了867口，未平仓余额净多单整体是降到了3706口。那么外资今天呢在现货市场是卖超小卖超了3亿元，在期货市场呢空单也加码了2224口，未平仓余额净空单现在来到了7727口了。接下来呢我们要针对今天下午公布的台北股市呢一些相关的数字，还有明天的观盘重点，请到的是资深分析师顾富仁来替我们做说明。分析师你好，你在线上。嘿，江总晚安，九哥大家晚安。先请教分析师哈，那么台北股市在9300点这附近压力真的很重吗？要怎么样才能来化解呢？其实这9300这里哈，以整数关卡来看的话，它确实是有点压力哈。那因为其实在这一波的修正的过程里面，其实因为它修正速度比较快，那因为在震荡整理的过程、反弹的过程里面，其实因为它没有放量了哈，就表示说这个筹码没有做一个彻底的换手，所以说这个9300呢，应该没有这么快就过去了哈。就算是它短线上有过，
哦，它也很容易拉回。我之前跟各位报告就是说，它这边就是在9001跟9003这边做一个震荡整理的哈。那你真的要完全站上去的话呢，你量能至少连续三天哦，到维持1000亿。那你9003过了之后呢，也不能回档，黄量才算是站稳。如果没有的话，其实过了也是要回。那其实不管怎么说哈，我们大盘的部分呢，加权的部分应该是落在这个9003跟9001，至少要横向到8月底。好，这个是一个预期。然后就是说，因为我们最近没有看到什么明显的大超级利多或超级利空，所以理论上应该这个区间是不容易跌破的。哦，因为在这个下跌跟最近反弹的过程里面，其实看得到哦，今天的话大概就是电子股比较强一点点。哦，意思就是说，其实呢这个主流又回来了哈。那既然电子股能够反弹的话，好，那我觉得其实这个大盘没有太大的问题，尤其是在什么地方，鸿海啦、台积电啦，哦，还是说在这个细品啦、或日月光身上哦，这个都是标准的这个所谓的瓶盖相关的。那既然是这样子的话，我觉得其实后面还是要看瓶盖股的表现啦哈。然后其他要不然现在就是在走跌升反弹哈，那我认为其实来到这里呢，其实不用担心这个9003过不过，因为它如果盘整的时间越久呢，其实未来的弹的力道会越大。那如果是快弹的话，它很容易再走一个西坡下跌。那我短线上来看的话，应该不至于的哈，应该都是在做一个横向。如果横向越久的话，未来就算有回档，哦，我觉得这个回的速度呢，这个回也是很快回档，那也很快就可以弹回来。因为只要9300、9200这边盘的越久呢，未来这边的底部就会越扎实。好，那么您刚刚提到了鸿海，我们刚才在新闻当中呢，也给大家整理出来这个外资对于鸿海的看法。鸿海公布了第二季财报，表现的是不错哈。那么有外资现在就给予鸿海的目标价又开始往上提升了，最高有128块钱。你怎么看瓶盖股的表现呢？其实以鸿海来讲的话，它就算到130哈，也不用太过于奇怪。因为其实以这一波来说的话，其实它的最主要的地方还是在它的这个所谓的毛利率的部分哈。那因为以鸿海来说，它毕竟是代工厂，那因为你代工厂的话，它本身毛利率就会低。如果说我回头去看一下，像是广达的部分，就知道毛利率大概只有2%、2.2%哈。那以鸿海来说，因为这个第一个，你我们的这个所谓的苹果的代工价呢，也有往上调，那也呢是使用这个所谓的高度自动化啊，就是机器人的部分。那其实这边如果说真的是看起来的话，其实你看啊，它合并毛利率有高达7%，那其实真的很不错哦。因为其实我只是纯代工来讲的话，这个是非常好的成绩单呐。那再加上说，其实在这一波回档的过程里面，它其实也有修正。那如果说以今年这个一些法人的预估呢哈，大概都是在估大概8块或9块之间，那本益比其实也不会太高哈，大概也是落在大概13到15倍之间，这个是非常合理的本益比哦。那因为其实最近台股来讲的话呢，它大概都在修正本益比，那以鸿海来说本益比不算高，所以理论上呢，它要往上到130，我觉得其实并不会太过于意外啊。那如果说像最近其实大家也看到说有一些个股的其实跌的还是蛮大的哦，所以说还是要提醒各位，这里还是在做一个本益比修正。那本益比修正其实翻过来就是说哦，这个在反映这个所谓的财报的利多或利空啦。好，那我觉得这一波的修正其实会对后市的台股啊才会比较更扎实，就是说它完全会由基本面的往上推升啊，等到它这边盘整再久一点点呢，就会落入一个资金行情。可是短线上资金行情我这边是看不到的啦。我们从鸿海哈先来看一档2474的可成。可成呢也是前两天公布了他们的财报，表现的相当好，可是可成就在前高这个附近啊，已经这样子上上下下的也没有办法突破前高，但是也在高点也没有下来。鸿海会不会短线也碰到这样的问题呢？鸿海短线上也会啊，但是呢它比较不会那么明显啊，因为鸿海它毕竟是全职股啊，它很容易受到外资的影响而下滑，搞不好明天鸿海就会回档。为什么我这样讲？因为今天盘面上有点怪怪的哈，这个外资觉得我不能应该不能讲说外资啊，短线上这个技术线型也来到了一个所谓反弹的满足点，所以明天比较容易收黑 K 的。好，那至于可成来说的话，它是比较异类啊，就是说我为什么说它异类？它有的时候是这样，它业绩很好的时候，它反而股价不太会动。可是我觉得今年以来啊，这个现象应该还是会改一改，因为毕竟以这个可成来说，我们可以来留意一下啊，从今年的4月底啊，它就掉到了273。
然后呢，来到八月份，它也还在273附近啊，那当然是今天跳高了哈。可是呢，这个台股回档的时候呢，它也没有回，它其实算是一个所谓的整理而已哈。所以说从头到尾的现在来看的话，它属于中期整理。可是呢，我们从这个最近这个iPhone 6的趋势，或者是未来的这个所谓的现在有 iPad 比较大一点点9.7寸的哈，那其实这样子来看的话，大家应该都是属于使用这个金属机壳耐可成来说，它其实一直以来我们去留意它的毛利率哦，一直都是45%以上。那理论上它应该更高一点点的，可是为什么就是没有办法突破？那我认为其实在今年来说的话，因为有很多的个股哈，比如说像是日月光，那这个业绩一好，它马上就会突破。那先这个什么华雅科也是如此。那以可成来说，它也是属于全职类股哈，这个所谓毛利率创新高啦，或业绩创新高，居然股价没有强力往上喷出，那就表示说哈，它其实后面会有比较好的机会哦。其实我们可以多加留意这个可成未来的变化。好，那么从可成还有鸿海再来看到呢，现在这个业绩公布以后呢，一些业绩比较好的个股呢，是不是现在盘面上大家可以来追踪的标的？那么有哪些呢？其实以这个好一点点的，像是说标准呢，就比如说像是可成啊，或者说像是宏基啦，还是说这个鸿海都可以哈，因为宏基今年大部分都是属于转机类的哈，尤其是它的股，就尤其是它的业绩的部分呢，其实今年来看是非常稳定的啊，不然的话就是要来看一下，比如说像是维新或者是技嘉啊，虽然说维新今天是回档哈，可是因为它属于单纯的涨多了哈，那为什么要去提到维新或者是技嘉？那是因为最近的这个所谓的电竞笔电的部分哦，其实是有一不错的成绩。那你再加上说 Intel 其实呢，在上个月的这个财报的公布的时候，他有提过说哈，在今年的 Intel 的这个所谓的财测会向上提升。那尤其是在这个所谓的微软的部分，他也有调降这个所谓的权利金。好，那如果说是 Intel 这边准备呢，在笔电的或者是说 PC 部分准备冲刺，那我们传统在做这个笔电的，或者是说在做这个所谓的电竞笔电这个区块呢，应该表现空间也会不错。那加上说他们的股价呢，其实以技嘉来说的话，确实有一个有效性的回档哈，这边呢就是绝对不会是高点。好，那以这个维新来说的话，它也是在这边高档震荡哦，就表示说其实这两个所谓的之前呢，就是比较受到不太重视的笔电的制造的公司哈，我觉得在今年来讲，应该会跟其他的个股比较不一样，因为毕竟他们比较不受最近的苹果 iPhone 6生产所带来的非屏阵营的冲击来的大哦，就是说他们其实跟手机这个区块呢，其实是比较没有冲击性这么离谱了哈。所以而且加上说今年的所谓的 NB， 尤其在电竞笔电身上，其实看到了成绩单还算不错。那不然的话，其实老实说，从低润的需求面也看得到说哈，如果说这个笔电生意不太好，或者是 PC 生意不太好的话哈，我们的这个低润的业绩应该不会这么好才对。所以说其实综合以上来看的话，今年的搞不好在的电竞笔电或者是 NB 这个区块呢，会是另外一个族群的黑马。那只是因为最近股价不太有表现，然后大家可能没有注意到。可是以这个所谓的量能来看的话，确实哈，这个以维新来说，在底部这边，在这边震荡的过程里面有放量哦。好，那表示说呢，其实有放量表示筹码有换手啊。虽然说最近的融资其实它也有减，所以综合以上的话，其实我觉得筹码应该是越来越安定，所以我们可以对他们的股价有所期待。好，那么现在呢，比较弱势的股票像是这个1476的如虹啊，如虹还在持续破底，也今天又来到了跌停板的位置，已经连续两天了。还有2049的上银下跌了16块，收在今天的低点哈，也是因为受到了业绩面表现不好的影响，这些股票该怎么样来看呢？其实以上银来说的话，它也是很单纯的做本益比的修正哈。我之前也讲过，就是说，如果说你看啊，它股价376块哈，那你最高了哈，那最低大概现在是272。那如果说你今年缴不出20块以上的成绩单的话，不要说20块了哈，就打比方说15块来说的话哈，你前面的本益比达到超过20倍。那因为你是所谓的机器人制造，意思就是说，或者是自动化设备，表示说你是在这个所谓工厂的扩厂身上，啊，通过工厂的
扩厂呢，他们是一段一段的哈，他们的成长性它不会突然爆开，它不会突然有业绩突然大跳，除非说有大单接到。那就表示说，其实如果说最近短线上哈，这个法人学在预估上面，就是说，预估这个未来的资本支出，比如说像是台积电然后联电的资本支出往下降的时候，这类型的做这个工具机的部分呢，它的业绩就会受到冲击，那股价上面也会被修正。那以如虹来讲的话哈，其实它最大的问题也是跟上影一样，它也是本益比修正，在今年的年初它是400块，好，然后现在大概是264。那我会跟各位报告，它跟这个基亚是一样的道理哈，绝对不可以去乱抢。为什么？因为其实以这个业绩来看的话，比如说它400块。那理论上，他今年应该赚三十块三个股本哦，因为其实你回去去看一下大力光，大力光它是赢者全拿哦，就是说除了它以外，所有的光学股全倒，就是业绩面全倒，所以它当然可以有高股价嘛，对不对？但是以鸿儒来讲呢，鸿儒来讲的话，它其实因为它接单的部分，它接单是比如说在 gap 啦，好，还是这个 UA 的部分，那其实因为最近 Uniqlo 做的不错。那你在这个因为 Gap 跟 Uniqlo 的价格上面成衣上面是差不多的，好，那因为你这个成衣厂的话，其实如果说你在七月份表现不佳，那表示说你的下单的厂商在今年冬天的出货量或表示说它出货并不顺了，尤其是他们可能会调整库存。那因为其实这样子来看的话，你今年的比如说它的这个 EPS 其实最近来看的话也没有前上半年也没有超过10块嘛，那如果说是这样子来讲的话，其实你这边回档就很正常。因为什么？因为你这个不管的话，他今天在越南布局的再怎么扎实的哈，他也是做代工。那因为你是做代工的话，其实你看的就是这个所谓的毛利率，或者是说这个所谓的 EPS。那你上半年其实看起来好像只有4.85，然后那你这样子来看的话，我觉得其实以上半年4.85，下半年再会赚，你也赚10块10几块钱。我觉得本益比还是稍微高一点点的，因为本益比算起来好像都超过20倍以上。那因为没有20倍以上，你再加上说你毛利率并没有相对性的成长哦，如果毛利率相对成长，表示说你的这个所谓的对环境的抗力比较好，而且你的这个下单的厂商愿意给你比较高的这个代工价。那除此之外，你这些都没有加上去的时候，那是不是就造成说你这个法人，就尤其是外资来说，大概都会对他来讲都会比较多的意见。好，所以等于是说，只要毛利率没有回来的话，我觉得都会有这个修正的压力的。哦，尤其是在客户，尤其在这个鸿儒的这个客户端啊，我刚不是跟各位报是 UA 吗？那其实 Nike 也是哦。那因为其实这个表示说，他们的生产的部分，或者是说在销售冬天衣服的这个销售的部分，应该是不如预期的哈，所以造成说这个下单就会比较小。哦，因为有的时候我们在看纺织类股是这样哈，六月份以前都是做冬天，那我们先来讲的话。是在接明年的春天，那你八月份如果是七月份八月份没有起来，就表示说这个下单的部分应该没有进来，那表示说这个下单的品牌厂商，我再次提醒啊，品牌厂商表示说他们最近在这个服装业应该遇到强力的敌手，那表示说要等它恢复还要一阵子的，那表示说怎么样？这个股价虽然在跌，感觉上好像跌很多哦，可是因为本益比还是比较高哦，所以说去接的时候要非常的小心。好，这个是啊，纺织股哈，纺织股今天在盘面上整体是跌了2%。另外一个族群呢，汽车类股现在整体上涨了0.74%了。我们看到也是跌升的，像是2227的裕日车，我们有没有机会去接呢？或者是摩拜车？以裕日车来讲，其实我觉得是它。可以反，它会反弹呐哈，但是我认为说，你要它回去到前面的盘整区间是有点难度，但是我认为呢，这个弹是一定会弹，因为明天大概再弹一天，可能就比较压力比较大喽，为什么？因为我讲过哈，其实车子的生产其实有的时候跟。不能说跟衣服一样啊，但是就是说他们是反而是跟环境的成长率有关啊。虽然说台湾今年的汽车的产业看起来还不错，可是毕竟呢，你的前面6个月的基期如果高的话，后面6个月其实基期不容易这么高。尤其是如果说台股在未来的3个月出现震荡，甚至于说还有回档的时候，我觉得这个汽车的买气就会下滑哈。因为其实汽车卖得好，跟股票也没有涨。
其实它是成正比的哈。对对。因为这个本来就是如此的，只是很多人可能都没有去注意到这一点哈。但是因为我发现到有就很多人习惯就在股票里赚点钱呢、啊，可能车子就换好一点点。嗯。哦，那你短期如果股票这个像这个基亚这一波套这么深这么多人的话，我觉得换车率应该会往下降了哈。因为尤其是最近来看的话，日币也没有贬值到哪里去，所以我认为在这一波的这个所谓的因为日本因为日币贬值，我们的进口车就会稍微便宜一点点。在短线上没有看到这个情况底下的话，我认为应该这个车子的产业应该是持平，啊，比较没有这个大幅成长的空间呐。强短多，技术面的强短多当然可以，但是长期投资，我觉得，这个汽车类股短线上就看看，整车的部分就看看就可以的啦。好，最后明天的观盘重点再给我们提醒一次。好，明天来讲的话，其实不可以跟今天一样哈、哦，再来玩一个开高走低哈、哦。如果说明天是所谓的开低的话，它就会很走高。嗯。那如果明天是开高的话，如果说像今天来讲，如果再收一根黑 K 棒的话，那礼拜一不用看哦，它就是直接就会灌下来。嗯。啊，但是还是再次提醒，这个灌下来并不是空头啦哈、哦，它只是遇到一个礼拜五哈、哦，再加上说，其实来到这里呢，我们遇到了这个季线部分呢，还有我们月线还是下弯的部分哈、哦，它还是会有压力，所以明天如果会用黑 K 棒，不用担心。礼拜一的话，应该就会再次的顺利反弹。好，谢谢资深分析师顾富仁分析师给我们做的说明了。那我们先休息一下，待会再回到节目现场了。请用五分钟，最忌听，且用气听五分钟，五分钟更够好。下沙下沙只要四折，轰天雷买一送三，感恩回馈大放送。即日起参加轰天雷终极实务班专案，让你可以学到轰天雷的观盘技巧，逐步掌握操盘精要。了解更多，请速拨02236532555。钱无啊，不过会当搁再谈，唔过厝无去。这个家就散碰碰的，我什么款人？我林春花呢？虽然是已经无少年啊，但是房价早晚会过去，搁较安全嘛，就要甲拼出一片天。白皙蒙甲的女人，敬请期待。冷气调高点，风景美一点，灯光调暗点，气氛好一点。节电是今夏最美丽的流行。森田药妆高纯度玻尿酸面膜。华珍月饼即日起至8月17日75折优惠，赶快把握机会哦！请快拨打2975331029753310。最简单的操作模式，最完善的售后服务，不容错过的售后课程，不断学习的 DVD 教学，投资家平台让您一次拥有。02-2503-3288，02-2503-3288。第二季的季报在今天全部都公布完毕了。由 EPS 来观察的话呢，获利第一名仍然是股王大力光 ，EPS 27.76，上半年累计的 EPS 冲上了50.12，傲视群雄。第二名、第三名分别是汉维科以及联发科 ，EPS 以8.47以及联发科的7.99挤进了前三名。华南金今天进行除权息，上午一开盘就缓步填息，盘中上涨0.3%，来到17.9。那么下午举行了法说会，也对外释出全年的展望，还有公公病的进展。今年前七个月的税前盈余是来到90亿元，每股税后盈余8.5。IC
设计股联咏、智源今天进行了除息交易，联咏预计配发每股6块钱现金股利，那么智源预计配发每股1.9块的现金股利。联咏今天盘中一度冲上了这个上涨了4块钱，涨幅超过2%，填息大概66%。智源今天早盘呢，则是一度上涨8毛钱，涨幅有2.3%，填息大概是40%左右。苹果概念股同步上涨，鸿海、日月光因为前一季的财报优于市场预期，下半年在苹果新机的订单挹注之下，营运也预估会一路畅旺，激励了这两档股票双双大涨。中场日月光有超过5%的涨幅，鸿海也有将近3%的涨幅。今天盘面上，汽车类股普遍反映了半年报效应，和泰车上半年的业绩创下新高，每股盈余来到8.69元，位居汽车股的每股获利王，而裕日车则是以8.25元位于第二名。今天上午和泰车、裕日车一起都是向上涨的，裕日车有超过4%的涨幅，和泰车则是上涨了将近2%。好，来看新台币的汇率哦。新台币呢，今天对美元的汇价收盘是升了2分，达到30.045元，成交金额6.21亿美元。新闻，美国农业部表示，由于今年玉米带的谷物生长情况呢是历年来最好的表现，那么预计玉米还有黄豆今年秋季的收成量会创下新高，也因为供给充裕了，玉米、黄豆等等的谷物价格也就纷纷下跌了。德国联邦统计局的数据显示，今年第二季国内生产毛额季减0.2%，不如原先经济学家预期的零成长，这是创下2013年第一季以来第一次的负成长，也使得欧洲经济复苏的前景再度蒙上了阴影。法国财政部宣布，2014年国内生产毛额的预测从1%调降到0.5%，而且表示呢，今年将没有办法达成赤字的目标。因此，法国的财政部长表示，希望欧盟其他的成员国和欧洲央行能够采取行动来提振脆弱的经济成长，避免陷入通货紧缩的局面。MSCI 今天公布最新的季度调整，根据研调机构的统计，观察三大新兴地区在 MSCI 新兴市场指数的权重变化，将欧非中东调升了0.23%，来到18.14%，已经连续第5季获得调升。而亚洲各国的权重变化，除了菲律宾之外，全部遭到了双降。再来要看到的是亚洲股市今天的收盘行情。待会回来看股市气象台。简单的操作模式，最完善的售后服务，不容错过的售后课程，不断学习的 DVD 教学，投资家平台让您一次拥有。02-2503-3288，02-2503-3288。森田药妆高纯度玻尿酸面膜。
三天要做华珍月饼，即日起至8月17日七五折优惠，赶快把握机会哦！请快拨打2975-33102975-3310。头痛，请用五分钟。最气疼，请用气疼五分钟。五分钟，紧讲好。爸爸，欧派气密窗，专利复合式导块，水密性能超越国家标准3.5倍。有了欧派气密窗，家就是宁静的停泊港，在家里打鼓也是白用。房市急动，股市回档，台湾资金潮流向何处？理财周刊投资新亮点讲座邀请国内外专家为您全面解析。8月17日礼拜天，台北唯一一场，立即报名掌握新契机。02-2392-6680，2392-6680。托内公贝啊，我已经找到合格业者，将我那块被污染土地整治好了。但是最近有一个神秘人要用高价租我的地，我该每趟做一土地乱租给不明人数，真危险哦。有些人像业者会租土地来晃住了灰瓦晦气物，所以土地除了不能乱租，地主还要常常巡逻出租的土地。那么会造成的污染，地主还可能被关，而且最多可以罚款320。行政院环境保护署欢迎您。好，来看到股市气象台，笔电内工厂人保伟创成功打入了苹果的供应链当中，第二季的获利也是明显回升的。那么人保呢，单季顺利转亏为盈，带动上半年获利转正。微创是受惠于产品组合效率提高，每股纯益来到5.1元，同样优于预期。臻鼎今天公布了第二季财报，单季合并营收是159亿元，季增7.38%，累计上半年的 EPS 2.41元。反而看好臻鼎下半年的营运还会持续成长，估计全年的 EPS 渴望来到9元，比去年的7.31元呢是略为成长15%。国内第一档获准的农业生技股瑞基海洋生技是全球唯一获得世界动物卫生组织产品认证的生技公司，今天以每股41元正式挂牌上柜。那么今天开盘呢就跳空上涨，盘中涨幅超过4%，展开了蜜月行情。偏光板厂商半年报也出炉了，虽然有偏光片价格下滑的不利因素，但是明基材上半年的获利年增19%，每股税后盈余是2.18元，是唯一比去年成长的厂商。触控面板厂商界面公布第二季财报，单季毛利转正，上半年亏损缩小到2亿元。由于华硕手机是持续在追加订单的，法人就预估了界面第三季的营运渴望持续攀高，不仅季增幅度上看10%，单季还会有机会可以转亏为盈。那么全球 PC 龙头联想今年前6个月的财报，由于桌上型电脑还有行动设备拿下了更高的全球市占率，净利攀升到23%，来到2.135亿美元，表现超越了分析师原来的预期。广达公布了上半年的营收，大概是4303亿元，年增有10.8%， EPS 是2.27元，表现优于去年同期。很多公司都研究现在怎么用机器人来帮人做事，我想说那个已经研发在我们在前面好久。美国方面呢比较做那个什么，那个特殊用的机械人这样，所以说这个地方，我想技术方面已经慢慢能够成熟了，但是怎么应用，然后这个怎么贩卖，我想这个还是要很好的探讨。对机器人开发，话讲的谦虚，不过和台大医院合作的居家照护服务，预期未来2到3年之内就会有新产品亮相。健康照顾跟医疗照顾，这个地方，都也是一个很大的市场。
健康照顾这种方面呢，我想陆续有很多这个穿戴式出来啊，两三年后啊，会有比较有一个产品，真的合用产品的东西。根据市调机构 IDC 调查，2016年物联网市场规模可能会达到2.9兆美元，超越传统嵌入式和智慧型系统的市场规模。2020年之后，物联网装置更是上看250亿个。林志远、陈维佑台北报道。好，现在这个台湾之星啊，4G 还没有开台，那门市就抢先来试营运了。对于大家的疑问，那到底你什么时候要开台呢？台湾之星就表示，准备好就会开台。董事长魏英娇笑得开心，出席门市开幕剪彩，同时对外宣布台湾之星4G正式进入试营运阶段。我们对于开台的时间，因为我对经营团队的要求非常严格，要我测试通过了以后，所以我们就会开台。所以我们今天是用试营业的角度，我想已经倒数计时，很快我们就会安排来开台的时间。魏英娇不但信心满满，对外公开喊话，准备好了之后，4G服务随时可以启动。我们要用最高的品质的要求，最精致的服务为前提。我想在这一次的试营运的这段时间，我也会到各店去视察，是不是我们的同仁都做到了。电信三雄已经开台满2个月，不仅开始冲刺用户数，抢先卡位。相对进度落后的台湾之星、新亚太电信，只好加快脚步，从覆盖率、消费者服务上面来吸引人气。林志远、陈维佑台北报道。台北市信义计划区最后一块的大型精华地段 A25， 由富邦金旗下的富邦人寿以超过172亿元的权利金成功标到了。副董事长蔡明兴在出席签约仪式的时候透露，未来将会开发成为复合商办大楼，预计在2020年完工启用。游览车缓慢地从停车场开出来，这块地可是信义计划区黄金地段 A25， 土地面积约5452坪，成功被富邦金控旗下富邦人寿抢下。我想我们这个还是做一个，正如刚市长讲的，就做一个复合式的一个规划，包括有这个旅馆、办公大楼跟这个商场。与台北市长郝龙斌完成签约仪式，蔡明兴好心情不在话下，砸下高达172.88亿元，取得 A25 未来50年的地上权开发经营权。未来将开发结合集团企业办公总部，还有商场、旅馆的复合式商办大楼，预计最慢2020年完工启用。我刚刚也提到说，地上权其实是没有什么增值机会的啊，但是我们。就是对保险公司来讲的话，我们是能够创造一个稳定的收益，对我们来讲也是比较重要。这次富邦人寿成功抢下 A25 地上权案，其实是继 A10 设定地上权以及 A11 土地所有权后，第三度在信义计划区内投资。蔡明兴坦言，虽然地上权增值机会有限，但对保险公司来说，能创造稳定收益才是首要目标。福利社的关宇台北报道。记忆体控制晶片厂商群联走出了营运谷底，第二季税前 EPS 达到5.55元，较上季成长17%，终结了业绩连续下滑命运。另外，群联和金士顿合资成立的子公司，现在也顺利引进了美光来入股。在法说会开始前，群联董事长潘建成两眼紧盯电脑做最后准备，步入会场与现场外资法人互动热络，公布第二季财报，终于摆脱业绩下滑局面，税前净利达到10.06亿元，税前 EPS 5.55元，较上季成长17%。目前看起来电子产业还不错了哈，方水很满，材料很紧，那需求也不错，那快闪记忆体这一季非常紧。
第二季获利创下近四季新高，推升上半年税前净利达到18.64亿元 ，EPS 10.31元，看市况潘建成很乐观，预料控制晶片总出货量可望持续向上挑战新高。此外，模组订单除了记忆卡不错之外，随身碟的需求也开始增温，整体看起来第三季旺季表现应该很不错。我们跟金士顿合资的子公司叫金士顿电子，去年电子在这个公司里面，我们扮演就是所谓技术的一个提供者嘛，并没有一家具备所有的资源，所以必须要靠所谓的车联合作。业绩回暖，群联好消息不止如此而已。预计一体模组龙头厂金士顿合资的子公司金士顿电子 KSI 完成增资案，由记忆体大厂美光以4.44亿入股成为新股东，股东阵容进一步扩大，也间接为群联稳定 NAND Flash 货源，带动业绩成长。福利社罗冠宇台北报道。英特尔抢攻先进制程，原本规划今年年底就要量产14纳米处理器，不过因为制程进度现在传出了严重落后，因此时程可能要往后延6个月，这让努力追赶进度的台积电决定要提前进行试产。苹果 iPhone 6上市脚步接近，台积电成功从三星手上抢下苹果 A8 处理器订单。不过，三星抢走高通部分订单，台积电明年16纳米市占率恐怕会下滑不少。目前，台积公司16纳米制程技术已经囊括了集体电路制造服务领域中最大多数的16、14纳米产品，并且预计在2023年。排入超过20个来自不同客户、横跨各种应用的产品设计定案。董事长张忠谋对先进制程有信心，为了拉近三星还有 Intel 之间的技术差距，决定提前在第三季试产16纳米骑士长效电晶体制程。不过市场劲敌 Intel 传出14纳米处理器进度落后，至少延迟6个月推出，看起来台积电可以稍微喘一口气。把我们公司的愿景从一个半导体制造厂商变成是一个我们希望创造延伸这个运算的科技，加入了串联。Intel、三星先进制程规划明年推进到10纳米，计划没有改变。台积电要稳住订单，16纳米制程提前到第三季试产，将是势在必行。林志远、陈维佑台北报道。机电股王上营第二季因为受到汇损的冲击，税后纯益季减值逼40%， EPS 下降来到1.29元，表现不如预期了。不过上营表示，随着自动化需求持续增加，再加上近期汇率是走稳的，那么下半年的营运就会越来越好。机械手背来回运转，精准又快速地将小圆球放到定点位置。工具机大厂上营抢攻自动化商机，推升第二季合并营收较上季大幅成长17.4%，达到35.38亿元。但获利受到汇损冲击，表现不尽理想。整体从明年来看，对上营来讲，应该还是乐观的。毛利率较上季小幅下滑，来到39.8%，税后纯益季减38.5%，只达到3.28亿元 ，EPS 1.29元。不过累计上半年税后纯益依然较去年大增36%，来到6.34亿 ，EPS 3.4元。会一季比一季好，今年有这个希望了。对下半年营运，董事长卓永才依然保持正面态度，强调目前接单满载，整体市况表现不错，加上机器人事业已经开始获利，下半年平均每月出货量超过100台水准，营运可望逐季攀升。福利社罗冠宇台北报道。感谢收看今天晚间的财讯夜线，我是嘉荣，我们下个礼拜一晚间再见了，晚安，再会。4折，轰天雷买一送3，感恩回馈大放送。
即日起参加轰天雷终极实务班专案，让你可以学到轰天雷的观盘技巧，逐步掌握操盘精要。了解更多，请速拨02236532555。冷气调高点，风景美一点，灯光调暗点，气氛好一点。节电是今夏最美丽的流行。谢谢你的帮助，让我们有一个温暖的家。想帮助别人却不知道该怎么做吗？提醒您，多的空屋可以透过租屋服务平台租给有需要的人哦，不仅可以免费张贴租屋讯息，最高每年还可获得10000元的修缮补助哦。目前已有6个县市加入租屋服务平台的行列，请上网查询详细说明。租屋服务平台，爱屋及乌，一起来。内政部营建署关心您。病菌的传播总在无意间，下班后享受幸福时光的同时，别让病菌无意间也危害自己最亲爱的家人。用肥皂勤洗手，守护最亲爱的家人。台风季节来临，我们来看看防台准备做得够不够。准备沙包，固定招牌，疏通沟渠，不怕风雨来。勿前往观潮、钓鱼或不当外出。防灾用品准备好，防台不烦恼。记得随时注意台风相关讯息，危险区域的民众请及早避难疏散。内政部消防署提醒您。我期盼能给孩子安定的未来，我想给家人安定的依靠，我希望靠自己的力量保障自己的生活。只要您符合承保条件，付出少许保费，就可向保险公司投保微型保险，让您及家人获得多一层保障。详情请洽微型保险专线及网址。行政院金融监督管理委员会关心您。哇哇哇！到大都会国际家具馆就是这么方便，全国最大家具馆，很大很好逛，精品家具一次都能买齐。大都会国际家具馆，周年庆现正实施中。你应该选择安全的方式。开车不分心，你我都安心。交通部关心您。这世人真侪人讲我戆，互人卖掉，搁甲人斗算计，啊，嫁翁甲人戆家，请翁甲天公伯阿本，替人饲某，啊，饲一寡无血缘的囝儿牺牲。人生卡算来当搁重来，我也是同款要行这条同款的路。黛西·蒙甲的女人，敬请期待。往苦一点，我掌握多元的就业市场讯息，找到无限的机会。之前找工作没头绪，拨了这支24小时免付费电话，就有专人服务。透过线上科研及评量，我更了解自己的能力，以及如何将工作和兴趣做结合。社会需要更多的资讯及准备。